这个视频能让你在3分钟之内学会让飞机转弯。飞机转弯还要学？没错，让飞机转弯啊，原理跟汽车转向完全不同，难度也可以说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。控制汽车转弯，只要打方向盘带动车轮转向就能实现。这个过程啊，借助的是车轮和地面之间的摩擦力。可飞机在空中只能用空气阻力，也就是风来实现转向。那到底应该怎么操作呢？在你的脚下有2个踏板，它们控制的是飞机的方向舵。方向舵在飞机的尾巴上是一个能左右旋转的小翻板。当你踩下右边的踏板，方向舵就会往右偏，迎面而来的空气就会冲击它，飞机尾右侧受冲击就会往左偏，飞机的头就会往右转。怎么样？现在记住了吗？想要让飞机往右转弯，就要踩下右边的踏板。不过如果你光这样操作，恐怕会挨乘客的骂，因为往右转向的时候呀，右侧机滑的是小圈，移动速度更快，受到的升力更大，飞机右侧抬升就会向左边滚动。乘客呀，本来坐的直直的，现在全都往左偏，小桌板上的水啊也会洒下来，非常没有安全感。这个时候啊，就需要一点辅助了。方向舵造成的飞机翻滚要怎么抵消呢？自然是向相反方向滚一滚。这时候呀，副翼就派上用场了。副翼上有几片翻板，不过它们是水平方向的，怎么控制副翼呢？就用手里的这个驾驶杆，往右压的时候，飞机右侧的副翼会往上翻，左侧副翼往下翻，右边的升力会减小，左边升力增大，飞机就会往右滚。左边啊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当你想让飞机往右转，先别急，咱们呀先让它往右滚一下，再往右转，这样就刚刚好了。再补充个知识点，如果你只升降副翼不转方向舵，又会怎么样呢？依然让飞机往右滚，这时候呀，左边的机翼抬升受的升力大，同时受到的阻力也大，相当于有一只看不见的手在用力拽着左边，于是啊，飞机就会往转弯的相反方向，也就是左边偏航。修正偏航方法跟刚才差不多，往哪边转就踩哪边的方向舵。看，副翼和方向舵是一对好基友，缺一不可呀。现在学会了吗？先把驾驶杆往右转，让飞机往右滚，然后踩住右边的踏板修正偏航。好了，一个完美的右转向就完成了。再加上尾部的升降舵，能控制飞机抬头低头。现在呀，你不仅能顺滑的左右走位，甚至可以轻松的在空中飞8字转圈圈，上下翻飞了。那么飞机在地面上又是怎么转弯的呢？当你马上起飞或者降落的时候，飞机速度很快，风力的作用还很明显，一样可以用副翼和方向舵来转弯。不过呀，当你在跑道上排队的时候，速度很慢，风就使不上劲儿了。这时候呀，你就要放下飞机肚子上的一个轮子，叫做鼻轮，用鼻轮来转向，简直跟骑单车一样容易。不过呀，只要转动驾驶杆旁边的手轮，鼻轮就会跟着转。不过呀，它最多只能向左右分别转动75度，而且速度越快，这个转动的角度就越小。因为速度越快，飞机转动的时候就越容易发生危险，而且啊，鼻轮承受的压力也就越大。如果想在跑道上掉头，必须转一个很大的角度，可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呀，只能派飞机牵引车出场了。这需要地勤人员配合，让牵引车把鼻轮抱起来，然后插上转弯销。它的作用是断开控制鼻轮的液压系统，这样鼻轮就可以实现左右各95度的旋转，几乎能够随心所欲的走位了。只是这小小的牵引车承受了太多呀。看起来啊，这比在空中转弯容易了一些，不过要保证飞机中线始终对准跑道上的黄线，还是要多多练习才行呀。怎么样？现在你学会了吗？感谢收看海克斯情报社，点个关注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的精彩视频。咱们下期再见。